多度普通家庭靠288万存款躺平，一天真是花销。早啊，躺平搭子们，今早一早起来挖坟了，洗碗机终于不堪重负罢工了。这洗碗机的家庭地位你们知道的，没有洗碗机就等于没有饭吃。师傅说是上面的面板坏了，而且没得商量，只能一整块一起换。你说说看，我一个天天要在家做饭的人，我有什么资格跟一个洗碗机叫板？想都不要想，这个钱肯定是要花的了。也谢谢605块没嘞，换了个新的，立马就好使了。哎呀，钱可真是个好东西呀。师傅走了，今天时间还早，来吧，拉花。这几天没拉了，想必是有点生疏了。还好我也没有太熟练，这也没有什么退步的空间。今天换一个大点的杯子，大的杯子成功概率就大。这怎么感觉不太妙？怎么乱糟糟的呢？这是啥呀？散会。叮咚买菜，今天花了70块钱不到，69块。看看我今天都买了点什么吧？啊，就是这个，我主要是为了这个买的。我在网上看到人家种草的，这个叫青砖海盐牛乳茶，听说这个很好喝，我待会儿就要喝喝看。然后买了一个香菇，买了一份生菜。哦，这个你们有吃过吗？叫泡泡豆干，它好像是放在那个火锅里面比较好吃，但是我今天我们家不怎么吃了，待会儿放在汤里面吃吃看，听说很好吃。然后买了2份这个香米，因为我老公很喜欢吃这个香米，但是我买了2个，这个只要9块9一公斤，这个要17块多800克。不一样的香米，你看这个叫树子红，就是它这个是红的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就不红，但这个便宜很多。我叫你试试看有啥区别，看到吗？反正那个更香。哎呀，真的嗑了一小块。算了，水果就这样子，水果嘛不是标准，就是有点小块很正常。这个葱是送的，今天有送，不知道为什么送给我了，反正现在人家这个葱对吧？就是我跳出来问你是不是需要小葱，要手速赶快，啪点一下需要，哎，有时候就能抢到。然后这个土豆是免费采，耶，我的眉毛好深啊颜色，今天拍视频有点怪。脆皮开花肠，好像又是个新品，这拿着来早上平时做煎一点吃吃看。然后买了一把香菜，这个香菜我是要炒那个蛋香菜炒蛋，真的很好吃，你们一定要去尝尝我之前的那个配料。这个茶应该是咸的吧，有点像咖啡的颜色。我心心念念想买的就是这种咸奶茶。很奇怪，它是那种咸甜口的，它的咸味不够，不是我喜欢的那种，就是很咸很浓的，然后它的茶味也不是很重，它是奶味重一点。烦死了你，走开。哈哈，这个不太新鲜了，怎么办？但是这个很贵呀，把这个皮皮给剥掉一层吧。好香啊！它一边煮一边整个房间都是香味。我现在要尝尝这个泡泡豆干，好嫩好滑呀！试试看这个包子甘蓝，其实我看人家都是放的那个就是卷心菜嘛，绝了绝了！因为包子甘蓝它小，然后它又是一层一层的，然后它把那个汤汁全部都吸在它那个一层一层里面，好好吃啊！这个菜它本身啊
就是说是可以相对来说有点减脂的吃的嘛，又是鸡腿肉，然后又是没有太多的油，其他都是蔬菜，低脂高蛋白的。但是其实这整一锅就很下饭，好吗？就是你吃它的话，米饭要多吃不少。而且我要拿它这个鸡汤拌米饭。你们一定要快去学这个做法，为什么还要去吃水煮蔬菜啊？好鲜啊！这么大一锅，我们俩一顿干完，连我老公平常不爱吃蔬菜的都吃得停不下来。